我专业搞飞机20年，技校毕业，我到航空维修公司上班。技术部经理当众羞辱我。你一个技校生懂什么飞机维修？几千万的发动机，谁让你碰了？滚去洗零件吧！年底让你摸摸工具。然而第2天，名牌学校毕业的维修组长哭丧着脸，发动机修不好了，这下完蛋了。我在众人面前只用5分钟就修好发动机，这一刻吴杰超的脸都绿了。你叫胡一彤，4年技校都学什么了？我学的是航空维修。技校的航空维修，呵呵，那能叫维修吗？撑死了就是拧螺丝。又是这种眼神，看不起谁呢？行吧，按规定，技校生要从最基础的做起。你先去清洗车间洗零件，1个月后看表现再说。吴经理，我可以先试试维修工作吗？是什么事？你知道我们这里维修的是什么吗？几千万的飞机发动机，出一点问题就是人命关天，让你一个技校生碰，出了事你负得起责任吗？我明白，只是我在学校实训过各种型号的发动机。学校？你们那些破铜烂铁也叫飞机？胡一彤，技校生就要有自知之明，别总想着一步登天。我心里有些失落，不过从小到大这种冷眼见得多，也就习惯了。走吧，我带你去车间，先洗零件，好好表现，说不定年底能让你摸摸工具。年底？这家伙是真不知道技校教什么，还是故意的？我来到维修车间里，周围10几个技术员都停下手里的活看着我。大家注意了，这是新来的胡一彤，技校毕业。又来了。技校是什么水平，大家都清楚。他暂时负责清洗零件，大家有空指导指导他怎么洗干净。几个年轻技术员交换了一下眼神，有人忍不住笑了。我是王强，维修组长，名牌大学航空专业毕业。有必要这么高调吗？以后他归你管，记住，千万别让他碰重要设备。技校生没轻没重的。明白，我会看着他的。我走到零件堆前，开始挑选需要清洗的零件。吴杰超在旁边继续他的表演。技校生嘛，能把零件洗干净就不错了，千万别有其他想法。别有其他想法，是要让我洗一辈子零件吗？我低头洗着零件，余光观察着车间里的情况。王强在修一台发动机，从上午折腾到现在满头大汗，机器时不时还冒点火星子。我在一旁观察他的操作，发现他一直在检查点火系统，但这种老式发动机的故障一般出在燃油泵上，他这样查下去一天都找不到问题。哟，看来你也不过如此嘛。下午3点，王强还没修好。怎么样，还没搞定吗？你搞什么飞机啊？应该快了，再检查几个地方就行。客户明天上午来验收，修不好公司损失很大的。你确定没问题？应该没问题的。应该，这种话亏你也说得出口。胡一统的零件洗得怎么样？还行，比想象中好一点。那就好，看来技校教的还不错。我继续低头洗零件，心里却在想着王强那台发动机的问题。燃油泵压力调节器的密封圈老化，十有八九是这个问题，但我就是不说，嘿嘿。下班时间到了，王强还在那里满头大汗的检查点火系统。我收拾好工具准备下班，经过王强身边时，他抬头看了我一眼。明天你早点来，多洗点零件。我早点来吗？行吧，早点来看戏。什么？客户提前到了，现在就在门口。王强挂断电话，脸色煞白。那台发动机还躺在那里，和昨天一模一样。客户怎么提前来了？发动机修好了没有？我再试试。什么？你还在试？吴杰超心跳漏了一拍，急得团团转。云驰航空的技术总监亲自来验收，发现你修不好，我们公司就完了。云驰航空，哇，还真是大客户。这时车间门口出现了几个穿制服的人，为首的是个50多岁的中年男人，看起来很严肃。我是云驰航空技术总监李建国，来验收 C650 发动机的维修情况。李总监，您辛苦了，我们技术团队已经完成检修，马上就能测试。还在测试？我偷偷瞄了王强一眼，他脸都憋绿了。李建国走到发动机前皱了皱眉，这是在检查什么？这是做最后的精简。吴杰超硬着头皮说。王强手忙脚乱的装着样子，但明显不知道该干什么。李建国看了一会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这台发动机启动困难，运行不稳定，你们查出问题了吗？马上就能查出来了。我给你们10分钟，10分钟查不出来，我们的合作就到此为止。10分钟。我看了眼王强，他已经快崩溃了。时间1分1秒减少，看着众人手忙脚乱的样子，我心里莫名的舒坦。技校生是没轻没重，但至少我知道燃油泵在哪里，而你们这些名校毕业的，这么重要的故障都没发现。众人大汗淋漓，不知道的以为是在拆炸弹。我卡着时间到了9分30秒，慢悠悠的走到发动机前，蹲下身检查燃油泵。你要干什么？谁让你碰设备的？你一个技校！燃油泵压力调节器的密封圈老化了。我指着一个不起眼的小部件，这就是故障原因。吴杰超愣了一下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李建国也走了过来，仔细检查我指的位置。密封圈确实老化了，
王强赶紧凑过来。哦，真的是，我怎么没发现？因为你一直在检查点火系统，但这种故障一般出现在燃油供给系统上。李建国惊讶地看了我一眼。你是？他叫胡一彤，技校毕业，负责洗零件的。吴杰超抢着回答，语气越说越尴尬。技校？有意思。换个密封圈需要多长时间？5分钟。王强立刻开始更换密封圈，他动作很利索，看得出基本功没问题，就是诊断能力差了点经验。5分钟后，发动机重新启动，轰鸣声响起，运行平稳，各项参数正常。修好了。王强松了口气，李建国满意的点头。不错，诊断很准确，维修也很及时。你学的什么专业？航空发动机维修。我说了学校名字，李总监眼睛亮了。那个学校不错，实训设备很先进，我以前去参观过。吴杰超的脸色变得很难看。你们公司有这样的人才，应该好好培养。技校的实践教学很扎实，理论结合实际。是的。吴杰超勉强挤出笑容。李建国签完验收单，走之前特意对我说：“小伙子，我看好你，技术这行实力说话。”车间里安静了好一会，吴杰超黑着脸看着我半天没说话。我有点傲娇的走回零件堆。谢谢。小事了。一彤，你真是技校毕业的吗？千真万确。你超厉害的，我们查了那么久都不知道。王强站了一会，想说什么又没说出口。真舒坦，现在知道技校生的水平了吧？只是没想到下午的时候，吴杰超把我叫到办公室。胡一彤，今天的事情嘛，你做的还不错。应该的。不过，你要摆正自己的位置，洗零件才是你的本职工作，维修的事情少管。我的妈，又来了，这家伙有毒吧？我安排你去库房，以后你就负责搬零件吧。什么？让我去库房？没错，领导安排工作你就得无条件服从，我让你往东你就不能往西，听到了没有？好你个吴杰超，这是要把我边缘化，不让我再接触维修工作。我瞥了他一眼，转身就走。是金子总会发光，你们挡不住的。隔天我被调到了库房，这里很安静，基本听不到车间的声音。唉，安安静静也挺好。我整理着库房里的零件，正好可以仔细研究各种设备的技术资料。1个月后，王强来库房拿零件，脸色很难看。又有设备出故障了，这次是云驰航空的紧急单。上次那个故障我侥幸解决了，这次是真的没头绪。什么问题？王强有些尴尬。燃油系统异常，但我检查了所有常规部件都没问题。吴杰超说如果修不好，这个月的奖金全扣。又是燃油系统。我看了看他拿的零件，这家伙还是没学会举一反三。试试检查燃油滤清器的密封圈，还有供油管路的接头。王强顿时眼睛一亮。对，我怎么没想到管路接头？他急匆匆跑了，半小时后兴冲冲的回来还零件。修好了，多亏了你提醒，十分感谢。看来这种咨询会越来越多。果然，接下来的2个月，同事们开始频繁来库房拿零件，顺便找我随便聊聊技术问题。吴杰超显然察觉到了什么，但他找不到证据，毕竟我只是在库房管理，没有直接参与维修。直到这天，我在库房里听到外面传来争吵声。什么？民航要提前审核？不是说好了下个月吗？临时通知，就是今天下午。完了，我们都没准备好。提前审核？哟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下午2点，民航审核组突然到达，吴杰超满头大汗的迎接他们，那副慌张的样子让我想笑。审核组一共5个人，为首的是个戴眼镜的中年女性，看起来很严肃。我是民航航审的张司长，今天是对贵公司维修资质的突击审核。突击审核？我突然间感到很兴奋，这比预定的审核严格多了。这里有不同类型的故障设备，我们要现场测试你们的维修能力。吴杰超脸都绿了。张司长啊，这个我们需要一点时间准备。突击审核不允许准备，现在开始，限时2小时。2小时3台设备，哦，不错，这难度比之前大多了。王强和几个同事围着3台发动机手忙脚乱 ，CPU 都快干冒烟了，但明显找不到头绪。1小时过去，只勉强修好1台。吴杰超级的团团转，几次想开口说什么，都被张司长的眼神制止。还有半个小时，如果不能全部修复，你们的维修资质会被降级。这话一出，原本紧张的众人更加的慌乱。维修资质降级，这可是关系到公司生死的大事。这时，王强急匆匆跑向库房。一彤，你快帮忙！我好紧张，头脑一片空白。另外2台设备半个小时内肯定修不好。吴经理不是说我只负责库房管理吗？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。现在不是计较这个的时候了。王强急得快哭了。公司要是资质被降级，我们都得失业。失业？我看着他焦急的样子，心里有些动摇。算了，总不能真的看着公司倒闭。什么故障？2台都是电路问题，但症状完全不同。第1台启动无反应。听着王强说了2台机器的故障点，我快速分析了一下。第1台检查启动继电器，第2台查主控开关的接触器，还有负载电阻应该有问题。王强愣了一下，
有点不敢置信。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先去修吧，你快来不及了。啊，好，我马上去。王强急冲冲地跑过去，按照我的指导开始维修，但进展还是很慢。哎呦，这样下去时间怕是不够了呀！我咬咬牙走出了库房。张司长，嘿嘿，我可以参加维修吗？所有人都愣住了，特别是吴杰超。你是？我叫胡一统，库房管理员，技校毕业。技校生要参与民航审核。嘿嘿，其实吧，维修经验也不一定按学历来衡量。张司长，一统他也是我们中的一员。好，但如果你参与了，责任你也要承担。责任？我看向吴杰超，他脸色煞白，显然想阻止我，但又不敢在审核官面前表态。好，我承担。接下来的半小时，我和王强分工合作，我负责最复杂的第3台，快速更换了负载电阻和相关电路。王强按照我之前的建议修复了另一台，还剩10分钟。我擦着汗水，启动第3台发动机，运行平稳，电流正常，全部修复完成。张司长瞪大了双眼，他检查了3台设备，每一台都运行正常。一统，你真厉害啊！技术水平不错，不过我有个疑问。啊，什么疑问？刚才的维修主要是这位库房管理员完成的，而你们的正式技术员反而在旁边协助，这说明什么？这个胡一统他确实技术比较好。一个技校毕业的库房管理员，技术比你们的正式技术员还好，这是你们的人力资源配置有问题，还是技术管理有问题？哈哈，尴尬了吧？张司长，我们会马上重新调整人员配置。希望如此，审核通过，但我们会在3个月后进行复查。还要复查？复查？难道？审核组走后，车间里一片安静，同事们都用复杂的眼神看着我，有敬佩的，有羡慕的，也有不解的。吴杰超黑着脸走向办公室，临走时丢下一句话：胡一统，你给我等着。等着就等着呗，技校生就应该有技校生的骨气，关键时刻不能怂。然而隔天我又被叫到办公室，一进门就看到吴杰超满脸笑容的等着我，这种笑容我见过。这货绝对没好事。胡一统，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总经理特别器重你，决定给你一个展示能力的机会。什么机会？国际航空维修展览会下个月在上海举办，公司要派青年代表去参加技术交流，总经理指名要你去。国际航空维修展览会。另外，展览会上有个技术挑战赛，会派各国的维修专家参加，公司希望你能代表我们参赛。什么样的比赛？现场故障诊断和维修比赛。他眼里闪过一丝得意。题目是组委会临时出的，谁也不知道会遇到什么问题。哦，这是想让我上台丢脸吧？比赛是全英文的，参赛的都是圈内顶尖的维修专家，而且很多都是博士、硕士学历。全英文，这货果然没憋好屁，人家派专家，你让我去。时间很紧，只有1个月准备。吴杰超装作关心的样子，你觉得有把握吗？1个月？这家伙是想让我知难而退，还是想看我出丑？行，我去。他愣了一下，显然没想到我会这么爽快的答应。你确定？这可是国际比赛，输了的话，输了会怎么样？输了的话，那可是会影响公司声誉，而且还是代表国家。那我更要去了啊！总不能让人小瞧了我们技校生。他的脸色变得有些难看。嘿嘿，这下轮到你进退两难了吧？不让我去，就是你阻挠技术交流；让我去，你又怕我真的赢了。当然输了你更难受。嘿嘿。一统，你真要去参加那个比赛吗？我听说那个比赛很难，参赛的很多都是国外的技术专家。啊，有多难？我查了一下往年的资料，你看看这些题目，确实很有挑战性，涉及各种复杂的故障诊断，而且都是英文描述。难度确实不小，但也不是不可能。王强，你觉得我能行吗？技术上，我觉得你应该没问题，但是什么？那些外国专家学历都很高，经验也丰富。安啦，技校生的经验你以为开玩笑的？你帮我收集一下这个比赛的资料吧，越详细越好。我这就去找。一统，其实大家都挺支持你的，吴杰超这么做明显是……我知道，放心吧，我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接下来的1个月，我开始疯狂准备，白天正常工作，晚上在家研究比赛资料，还顺带学习英语。我的乖乖，好累啊！技校的王老师知道这件事后，专门给我打了电话。一统，听说你要参加国际比赛？是的，老师。哈哈哈哈，你小子行呀，紧张吗？还好啦，就是英语有点吃力。放松心情，还记得老师以前说过什么吗？技术没有国界，只有高低。老师说的对。你现在代表的不只是公司，更是我们技校教育，加油，一定要争口气。我会的，谢谢老师。我握着电话，心里涌起一阵暖流。比赛前1周，我收到了参赛确认书，看着上面密密麻麻的英文，我深吸了一口气。吴杰超走过来，假装关心地问：比赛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差不多吧。
那就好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这次比赛会有很多媒体关注。什么媒体关注？航空维修行业的专业媒体，还有一些技术类的网站，如果表现不好的话，可能会被报道出来，到时连课就丢尽喽。哇靠，怎么会有这么恶心的人？巴不得让全世界都看我出丑吗？放心，我会好好表现，打你的脸。比赛当天，我飞到了上海国际航空维修展览会的规模比我想象的大，各国的参展商和技术专家云集。比赛现场设置了10个工作台，每个参赛选手分配1台故障设备，限时2小时完成诊断和维修。设备看起来都很先进，我观察着那些从没见过的新型号发动机，但原理应该是相通的。欢迎来自枫叶国的首席工程师汉斯博士，来自米国的高级技术专家约翰逊博士，来自樱花国的技术总监川西先生。在场的博士、硕士还有知名企业的首席工程师，看起来都很专业。主持人公布完比赛规则后，宣布比赛开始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我可以的。摆在我面前的是一台进口的涡扇发动机，故障现象是启动后功率输出不稳定。我开始检查设备，但这次的情况更复杂一些。我用了半小时诊断出问题所在。燃烧室的气流分配器有缺陷，导致燃烧不均匀。这是设计缺陷，不是故障呀，这怎么修复啊？这怎么会冒烟的 ？No, that's impossible. 我想起老师讲过的一个案例，可以通过调整进气叶片的角度来改善气流分配。我开始动手调整，这需要非常精确的操作，稍有不慎就会让问题更严重。稳住，我能行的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按脑海里设想的操作，似乎忘记了周围的一切。1个小时后，我完成了调整，汗水打湿了我的后背。再三检查后，启动发动机测试，运行平稳，功率输出稳定，成功了，运行数据一切正常。这时众人都注意到我面前的发动机。Oh my god！第一个完成的选手是我们华夏的胡一统先生，用时仅92分钟，速度遥遥领先。场下爆发出热烈的掌声，我松了口气。这时我才注意到其他几个选手还在埋头苦干，脸上的表情十分凝重。看来题目确实不简单。半小时后比赛结束，评委开始检查每个人的成果。枫叶国博士的设备还是有问题，米国专家基本修好了，但有轻微异常。铁塔国工程师完全没搞定，樱花国技术总监比较离谱，他面前的设备还在冒烟。其他人的设备或多或少都有点问题。轮到检查我的设备时，评委启动发动机，各项参数都显示正常，完美，相当完美。评委席上交头接耳的讨论，随后主持人宣布比赛结果。我宣布，本次技术挑战赛的冠军是来自我们华夏的胡一统先生，掌声恭喜胡一统！现场响起雷鸣般的掌声，其他参赛选手都向我表示祝贺。赢了，我真的赢了，太棒了！颁奖仪式结束后，记者找到我。胡先生，请问您是什么学历背景？我技校毕业。不是吧，技校？在场众人显然有些意外。您是怎么做到击败那些专家的？技术没有学历门槛，我的老师教过我，关键是要扎实掌握基本原理，多动手实践。真厉害！那您对技校教育有什么看法？技校教育同样很实用，培养的是真正的技术人才。我为自己是技校生感到骄傲。采访结束后，一个气质非凡的中年男人向我走来。胡先生你好，我是华城航空集团的董事长陈志远。华城航空集团？我有些惊讶，华城是国内最大的航空公司之一。陈董事长你好，恭喜你获得冠军，你的表现让我们刮目相看。谢谢。冒昧问一下，你真的是技校毕业吗？是的。陈志远点点头，随后说了一句让我惊掉下巴的话。哈哈哈，我也是技校毕业的。什么？你也是技校毕业？对，85年毕业于城航技术学校，想当年被人瞧不起，说技校生没出息。那您是怎么一步一步爬上来的？从维修工到技术员，从技术员到工程师，从工程师到管理层。原来如此，我顿时心生敬佩。胡先生，我想邀请你加入华城航空集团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们需要像你这样的技术人才。邀请我加入华城航空？是的，我很欣赏你。我心跳有些加快。我需要考虑一下。当然，你慢慢考虑。不过我要告诉你，在华城航空，技校生和研究生享受同等待遇，在这边只看能力，不看学历。只看能力，不看学历。这句话在我心里久久回响着。回到酒店后，我给王老师打了个电话。老师，我拿到冠军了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你一定能行，你给老师长脸了，恭喜你啊！谢谢老师，而且我还遇到了华城航空的董事长，他居然也是技校毕业的。是吗？我就说嘛，技校生同样能当大领导。是啊，技校生同样能当大领导。第二天回到公司，同事们一个个都来为我祝贺。一彤你真厉害，在国际比赛上为我们航空事业争光了。是啊，连国外博士都输给了我们技校生，太给力了。
在场众人都很高兴，只有吴杰超黑着脸站在一旁，跟吃了粑粑一样。谢谢你啊，吴经理，多谢你给我这次机会。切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当天经理把我叫到了办公室。一统啊，这次你为公司争了大光，我代表公司感谢你。嘿嘿嘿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另外，我好像听说华城航空想挖你。消息传得真快，他们是有这个意思。总经理表情有些紧张。你不会真的要走吧？我看着他，心里在盘算着什么。3天后，华城航空集团的人事总监要亲自来公司，消息很快传开了，整个技术部都知道华城航空要挖我。一统你真厉害呀！华城航空啊，那可是国内最大的航空公司。是啊，能进华城航空，这可是一个大机遇呀！真羡慕你。同事们都很兴奋，只有吴杰超脸色难看的吓人。华城航空来挖人，这等于是在打我们公司的脸。我心里暗笑，这更是在打吴杰超的脸。人事总监是个20多岁的女性，很专业，很干练。一统先生，我们董事长对你很欣赏，希望你能加入华城航空的技术研发部门。具体是什么职位？高级技术专家，级别相当于副总工程师，年薪50万起，还有项目奖金和股权激励。50万年薪，这可比现在的工资高10倍啊！另外，我们还会为您提供一套市区的公寓，以及完善的培训和晋升通道。还有市区公寓，我的妈，这待遇也太好了吧！我们公司待遇可好了，而且我们董事长很有诚意。他递给我一份合同，我接过合同，快速浏览了一下，条件确实很诱人，各种福利待遇都比现在好太多，这就是大平台的实力。麻烦让我考虑几天。当然，您慢慢考虑。不过我要提醒您，机会难得，希望您不要错过哦。人事总监走后，仓库里一片安静，所有人都用复杂的眼神看着我，有羡慕的，有不舍的，也有嫉妒的。吴杰超黑着个脸走过来，胡一统，你真要走？还没确定。哼，你知道公司培养你花了多少成本吗？现在华城航空一招手你就要跳槽，做人要讲武德。培养我真想抽你2巴掌，不就是你一直在打压我吗？吴经理，我只是在考虑自己的职业发展。职业发展？你以为华城航空真的看中你？说不定只是一时兴起，过段时间就后悔了。我告诉你，你敢走就别想回来。还嘴硬，呸！真不知道哪里来的优越感。这时总经理急匆匆赶来。一统，华城航空的事我听说了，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公司一定满足。总经理，我还没做决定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一统，你是我们公司的技术骨干，绝对不能让华城航空挖走。吴经理，你来说说，我们怎么提升一统的待遇？啊，这个我觉得吧。你怎么婆婆妈妈的？华城开出50万年薪，我们也开50万，他们给公寓，我们也给。总经理，这个是不是太快了？快什么快？一统的能力大家都有目共睹，国际比赛冠军，这是多大的荣誉。可是什么？你这经理怎么当的？华城的陈董亲自出马挖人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一统的价值被我们严重低估了。吴杰超被对得哑口无言，风水轮流转。我看着吴杰超窘迫的样子，心里真舒坦。一统，你看这样安排你还满意吗？总经理，我很感谢公司的重视，但我还是需要时间考虑。好，你好好考虑，有什么要求尽管提。下班后我没回去，一个人坐在仓库里发呆。华城航空的条件确实很诱人，但现在公司也开始重视我了。而且如果我走了，吴杰超会不会报复其他支持我的同事呢？一统，你还没走啊？在想华城的事。不会是纠结要不要走吧？是有点纠结。我觉得你应该走，华城航空是更大的平台，对你以后的发展更好。可是我走了，你们怎么办？我们我们又不是小孩子，能照顾好自己。再说你现在已经证明了技校生的实力，我们这些人也沾了光。沾了光？什么意思？你不知道吗？总经理已经决定，以后招聘不再只看学历，技校生也有同等机会。真的吗？而且听说公司还要和几所技校建立合作关系，定向培养技术人才。这真的是件好事。所以不用舍不得我们，你的使命已经完成了，现在应该去更大的舞台发光发热。更大的舞台？我看着窗外的夜景，心里渐渐有了决定。为什么呀？我们的条件不比他们差？不是条件的问题，是平台。华城航空能让我接触到更先进的技术，学到更多东西。我懂了，那好吧，人往高处走，我不强求，但希望你记住，这里永远是你的家。听到这话，我心里还是挺感动。办完离职手续，同事们把我送到公司门口，看着他们不舍的样子，想到刚进公司时的不被看好，没想到离开的时候能得到大家的尊重。记得常联系。杰超啊，公司要发展，我打算调整一下你的职位。啊，谢谢总经理，我吴杰超一定赴汤蹈火，为公司鞠躬尽瘁。
难得你有这个觉悟，那明天去库房上班吧。谢谢，我明天就去库房。什么？让我去库房上班？对呀，一彤走了，总得有人接替他的位置。可是我是部门经理啊，你还有脸说？一彤这样的人才都被你打压走了，一天天就知道摆个臭架子，只会在办公室泡茶动空调，正经事一件也没办好。让你去库房已经是我最大的忍让，你干不干？不干就马上给我滚蛋！我干。老师，我要去华城航空了。太好了，华城航空是大公司，你去了一定要好好干。我会的。一彤，你知道你现在代表什么吗？啊，代表什么？你代表的是技校生的希望，全国有多少技校生都在关注你，你的成功就是他们的榜样。技校生的希望，这句话在我心里沉甸甸的。技校生的路或许一开始很难走，但只要有真本事，一定能闯出自己的天地。而我要用自己的经历告诉所有人，技校生也能成为最亮的那颗星。